只好将计就计了。深夜的街道上，马小桃身着暗红色长裙，如同暗夜的君王般静静伫立。他的精神力早已锁定霍雨浩。霍雨浩在逃离时便察觉到他的锁定，意识到只有通过马小桃才能为他们的行动打开突破口。圣灵教在日升城的布置极为严密，霍雨浩深知，如果不从马小桃这里找到机会，他们带着几百人逃离的希望将十分渺茫。霍雨浩站在街道上，凝视着马小桃，心中涌起复杂的情感。他回忆起在海神湖畔与马小桃的往事，那个曾经因邪火失控而险些杀死他，却又无比关心他的姐姐。与此同时，叶古一想冲出去帮忙，却被徐三石拉住。徐三石深知他们在这里不仅帮不上忙，反而会引来更多敌人，于是带着叶古一离开了，消失在夜色中。霍雨浩向马小桃表明身份，试图唤起他的记忆。马小桃的声音冰冷而沙哑，他的眼底闪过一丝挣扎，似乎在努力回忆起什么。霍雨浩卸下易容，露出本来面目，缓缓走向他，讲述着他们曾经的点点滴滴。在海神湖畔的初见，他用极致之冰压制他体内的邪火，以及他们一同参加全大陆高级魂师学院斗魂大赛并夺冠的辉煌时刻。马小桃似乎被触动，眼神中闪过一丝迷茫，但很快他突然出手抓住霍雨浩的肩膀，炽热的极致之火瞬间燃起，霍雨浩的衣服被烧毁，皮肤也开始燃烧。霍雨浩没有躲避，任由他的攻击落在自己身上。他的极致之冰本能的涌出，与马小桃的极致之火展开激烈对抗。两股强大的魂力以霍雨浩的肩膀为中心，形成冰火两重天的景象。尽管马小桃的修为远超霍雨浩，但他的极致之火因带有黑暗属性而不够纯粹，无法完全压制霍雨浩的极致之冰。霍雨浩强忍着剧痛，呼唤着姐姐，试图唤醒马小桃的神智。马小桃的情绪在霍雨浩的呼唤下出现波动，他的手微微松动，眼神中多了一丝灵性。然而他很快又认定霍雨浩是敌人，再次加强攻击。霍雨浩的肩头皮肤被烧得翻卷，鲜血不断气化，但他依然没有放弃，继续呼唤着马小桃。他主动向前一步，试图抱住马小桃，而马小桃的左手则瞬间抬起，斩向他的脖子。就在这一刻，霍雨浩的双眸光芒大盛，他大声呼唤着姐。马小桃的攻击在半空中停了下来，霍雨浩趁机紧紧抱住了他。霍雨浩的左臂已经抬不起来，肩头的伤势相当严重，但他毫不在意，因为他知道最关键的一步已经完成了。他不断呼唤着马小桃的名字，紧紧抱着她，仿佛这样就能把她从黑暗中拉回来。霍雨浩背后的冰壁帝皇蝎纹身悄然浮现，他开始增强自身的极致之冰属性，与马小桃的极致之火展开对抗。在这场冰火交锋中，霍雨浩脚下的灰色魂环悄然吸收着马小桃体内黑暗气息的浓郁部分。现在的霍雨浩魂力已经达到了60级，只差一个魂环就能晋升6环魂帝，甚至还能冲击更高的境界。他吸收了雪帝注入的极致之冰天地元力，魂力精纯无比，甚至有机会直接晋级到魂圣层次。这就是他敢于和马小桃对峙的底气。霍雨浩用极致之冰辅助精神力唤醒马小桃，同时削弱他体内的黑暗气息。马小桃和唐雅最大的区别在于，唐雅是被邪魂师直接控制了心灵，而马小桃的问题主要出在他自身的邪火凤凰武魂上。霍雨浩不断削弱他体内的黑暗气息，让他混乱的意志逐渐恢复，找回部分记忆。死灵圣法神的传承正是他净化马小桃邪恶气息的关键。马小桃的右手完全松开了，眼神越来越清明，火焰也在缓慢收敛。霍雨浩继续呼唤他，每一声都充满了亲近。马小桃的声音不再那么沙哑，身上的极致之火也在缓缓收敛。霍雨浩同样收敛着自己的极致之冰，继续引导他。我是马小桃，不是圣女。马小桃的眼神越来越亮，暗红色火焰也渐渐变成了火红色。霍雨浩心中大喜，增强了对黑暗属性的吸收，轻轻拍着他的背，继续释放精神力引导他。马小桃呆呆地说道：我是马小桃，我怎么会在这里？霍雨浩轻轻松开他，注视着他的眼睛。马小桃眼眸中的暗红色已然褪去，虽然仍有些迷茫，但已经没有了先前的冷冽。雨浩，你是雨浩，你怎么已经这么高了？马小桃呆呆地看着他。霍雨浩道：因为我长大了。姐，我是雨浩。马小桃突然注意到霍雨浩的肩膀，眼神瞬间变得锐利起来。你的肩膀怎么了？谁把你伤得这么重？我要杀了他！霍雨浩赶忙安抚他：姐，别激动，这是我自己不小心碰的，没事的。你冷静一下。他生怕马小桃因为情绪波动再次陷入混乱。马小桃的眼神渐渐柔和下来。雨浩，我这是怎么了？为什么我觉得自己浑浑噩噩的，好像过了很久？我一直都这样。终于见到你了，你还好吗？霍雨浩柔声安慰他：姐，我很好。当初你在大赛上武魂失控后被圣灵教抓走了，他们用邪术改变了你。你能想起来什么吗？听到圣灵教，马小桃身体一震，记忆似乎在复苏。圣灵教，我是圣灵教的圣女。不，我是马小桃才对。他的眼神又开始迷惘起来。霍雨浩赶紧按住他的额头，注入一丝清凉的魂力，帮助他稳定情绪。马小桃打了个寒战，
眼神再次清明。宇浩，现在这是在哪里？我好像忘了很多事，但又好像记得很多事，怎么办？我怎么办才好？他显得有些脆弱，重新抱住霍宇浩，身体轻轻颤抖。霍宇浩轻轻拍着他的背，姐，没事的，过去的都已经过去了，只要你恢复过来，你还是我的姐姐。你先冷静下来，好好回忆一下。在霍宇浩的安慰下，马小桃的情绪逐渐平稳，他开始回忆起一些事情。宇浩，我是不是做错了很多事？霍宇浩迅速打断他，姐，那都是圣灵教的圣女做的，不是你，你明白吗？不是你做的。马小桃呆住了，不是我做的吗？霍宇浩痛苦地闭上眼睛，他知道马小桃在圣灵教的地位很高，恐怕做过不少错事。马小桃站直身体，眼神完全清明，我明白了，谢谢你，弟弟。他看着霍宇浩道，你是用极致之冰帮我压制了体内躁动的情绪，可你怎么能压制住我那邪恶气息上升的？我不知道圣灵教在我身体里留下了什么东西，那东西一直和我邪火凤凰武魂中的邪气相结合，影响着我的情绪。霍宇浩沉声回答道，我用特殊方法吸收了你体内的黑暗气息，但我能感觉到它还在不断升腾，只要我停止吸收，它可能还会出现。你这种情况，只有彻底解决武魂问题，才不会受到影响。马小桃凄然道，彻底解决武魂问题，谈何容易啊！当初连穆老都没有办法。听到穆老的名字，霍宇浩心中一痛，但他没有告诉马小桃穆老已经去世的消息，以免刺激到他。霍宇浩向马小桃透露了一个惊人的消息，他找到了解决他邪火凤凰问题的方法。他曾在某处得到了史莱克学院第一代史莱克七怪中唐三先祖留下的毒经，其中详细记载了解决邪火凤凰问题的方法。马小桃只需服用仙品药草，就能化解体内的邪恶气息。霍宇浩安慰他，等这边的事情结束后，就带他去寻找这些药草。马小桃听到这个消息后，眼中闪过一丝希望，但也带着复杂和痛苦。他承认自己能记起一部分过去的事情，但还需要更多时间来回忆。霍宇浩告诉他，这里是危险的日升城，他住在附近的酒店，最近都会在。他建议马小桃每天午夜来找他，他会帮助他压制体内的邪火，至少让他暂时不影响他的情绪。然而就在这时，霍宇浩突然察觉到有人接近，似乎是圣灵教的人。他紧张地询问马小桃是否能应对，马小桃坚定地点了点头，表示他可以用意志力对抗体内的邪意。霍宇浩紧紧拥抱了他一下，然后迅速返回酒店。马小桃目送霍宇浩离去，心中凄然。他深知自己曾经跟随圣灵教制造过无数罪行，这些事情并不是简单的自我欺骗就能一笔带过的。他强忍着不让泪水落下。与此同时，霍宇浩回到房间后，疲惫地瘫倒在床上。他的肩膀虽然被封住了血脉，但伤口的痛苦仍然让他咬紧牙关。他经历了精神肢体的探查、唤醒马小桃，以及持续消耗精神干扰和模拟两大魂技，还要承受马小桃极致之火的侵袭。尽管如此，他的脸上却带着笑容，因为他成功唤醒了马小桃。霍宇浩的恢复能力惊人，1个时辰后，他的伤口已经结痂，精神力也在快速恢复。与此同时，季绝尘独自坐在一个小酒吧里，沉浸在自己的思绪中，回忆着与金子嫣的点点滴滴。而金子嫣则在夜色中忙碌，将一些石头藏在北城墙附近的阴暗角落里。做完这一切后，金子嫣来到酒吧，找到季绝尘，假装生气地揪住他的耳朵，将他拉出酒吧。两人在夜色中相拥，季绝尘向金子嫣坦白了自己的感情，承认他比剑更重要。金子嫣被他的话深深打动，两人紧紧相拥。第二天清晨，霍宇浩从冥想中醒来，徐三石和叶古一早已在他的房间里等待。徐三石关切地询问霍宇浩的伤势，霍宇浩微微一笑，点了点头。他知道他们接下来的任务依然艰巨，但马小桃的清醒让他们有了更大的希望。霍宇浩随后立刻准备解毒工作，他取出从水牢带回的水样，让徐三石帮助分离其中的水元素。霍宇浩解释说，水牢中的灭魂散毒药是救援人质的关键，而他的精神肢体可以抵御毒素。徐三石利用自己的魂力，成功将水元素分离。霍宇浩随后对剩余的毒素进行分析，凭借唐三留下的毒经，霍宇浩经过1个多时辰的努力，终于分析出灭魂散的毒性特征，并找到了解毒方法。他写下配方，交给徐三石和叶古一，让他们去准备解毒所需的药材。霍宇浩计划在晚上继续帮助马小桃压制他体内的黑暗之力，同时希望解药能帮助人质恢复体力。徐三石和叶古一离开后，霍宇浩抓紧时间修炼，以保持最佳状态。他在房间中等待马小桃的到来，但直到深夜，马小桃仍未出现。霍宇浩开始担忧，但也没有敌人前来围剿，说明马小桃并未失去神智。最终，马小桃悄然进入房间，霍宇浩立刻放松下来。马小桃告诉他，黑暗之力虽然在恢复，但至少需要3天时间才能恢复到先前的程度。只要霍宇浩7天内为他治疗1次，他就能保持神智清醒。霍宇浩表示愿意每天为他治疗，并相信自己提升到魂圣境界后，或许能彻底清除他体内的邪火。在霍宇浩的帮助下，马小桃体内的黑暗之力得到了有效压制。
他的心情虽然不平静，但神智已经完全恢复。他询问霍雨浩此次前来的目的，得知唐门的人也来到日升城准备救援人质。马小桃告诉霍雨浩，救援人质的难度极大，水牢中的人质都中了毒，无法提聚魂力，而且周围有大量圣灵教的邪魂师布防，城外城内还有魂导师团的存在。他认为即使史莱克学院倾巢出动也难以成功。霍雨浩则表示，他们已经做好了准备，会用一些方法解决城外的麻烦，让城内的邪魂师分心。他推测明都那边的强者已经被调往边境，能够抽调的人手有限。马小桃对霍雨浩的计划表示认可，但担心如何将中毒的人质带出。霍雨浩告诉他，他已经调配出解药，并且计划通过改善人质的饮食帮助他们恢复体力。马小桃同意协助霍雨浩的计划，表示可以让人质们吃上饭菜。他还提供了水牢内邪魂师的详细情况，包括钟离三兄弟和守卫的邪魂师实力。霍雨浩询问了关于南水水的情况，得知他可能被三长老带走。马小桃提到，三长老对魂导器感兴趣，对女色并不看重，南水水可能还活着。霍雨浩和马小桃商定了救援计划。马小桃会在霍雨浩发动声东击西的攻势时带走三长老和四长老，而霍雨浩则需要对付钟离三兄弟和其他邪魂师。马小桃提醒霍雨浩，下次潜入水牢时要小心，不要暴露。第二天，霍雨浩以精神之体带着解药潜入水牢，将解药与毒水中和。他用了一整天的时间，分多次将解药送入水牢。人质们开始有饭食，虽然饭菜简单，但足以果腹。霍雨浩还加入了固本培元的药物，帮助人质恢复体力。他注意到一些修为较强的魂师已经开始感觉到体内魂力的变化。到了第二天夜里，霍雨浩再次释放精神之体进入水牢，马小桃调走了钟离三兄弟，为他创造了机会。霍雨浩悬浮在半空中，将精神力散开，覆盖了整个水牢。他用柔和的意念向人质们传递信息，告诉他们他是来救他们的，并提醒他们保持冷静。他已经在水中放入了解药，毒素将在明天完全解除，并鼓励他们在后天晚上配合他的行动。霍雨浩还告诉他们自己来自史莱克学院，以增强人质们的信心。他释放精神干扰魂技，确保没有人质的情绪失控被邪魂师发现。确认人质们情绪稳定后，霍雨浩悄然离开水牢。与此同时，唐门的救援行动已经全面展开。霍雨浩将固本培元的药物融入水牢中，帮助人质恢复体力。马小桃提供的信息显示，灭魂散的毒性很强，每半个月才会添加一次，而霍雨浩的救援计划正好卡在毒性真空期之前。第二天夜晚，日升城迎来了一位神秘的黑衣人，他身穿黑色大斗篷，性别和年龄都无法辨认。他出示一块令牌后，未经检查就进入了城内。黑衣人的行走方式轻飘飘的，仿佛不受重力影响。他很快就来到了一座尖顶建筑前，这里是霍雨浩之前发现精神系邪魂师乌云的地方。黑衣人进入建筑后，来到乌云曾经吊打风铃的地方，释放出一股怨气和森然之意。他盘膝坐下，开始低声念叨，背后隐约出现一层红光和一个诡异的人影。霍雨浩和菜头在北城门附近的酒店房间里忙碌了一整天，布置了大量的魂导器，准备在救援行动中使用。和菜头信心满满，霍雨浩特别叮嘱和菜头不要恋战，确保安全。两人互相鼓励后，霍雨浩离开北城门的酒店，前往南城门方向。回到南城的酒店，霍雨浩发现徐三石、叶古一、金子嫣和季绝尘都已经出城去执行任务了，只剩下南秋秋和精神状态时好时坏的风铃。风铃经过几天的休养，虽然有所好转，但仍然浑浑噩噩。霍雨浩决定将他留在城内，由南秋秋照顾，以避免在行动中暴露。霍雨浩告诉南秋秋，一旦人质被救出，日升城的戒严将失去意义，他们可以趁乱救出他母亲南水水，并带着风铃一起离开。南秋秋对霍雨浩的决定表示理解，他的态度也有所转变，不再像以前那样傲娇。霍雨浩和南秋秋准备出发时，南秋秋紧张地询问时间是否差不多了。霍雨浩点了点头，表示他们即将开始行动，并询问了风铃的当前状况。南秋秋显然不太喜欢风铃，撇了撇嘴道：“吃饱了就睡了。”霍雨浩决定让风铃继续休息，并提醒南秋秋在行动中要格外小心，不要盲目行动。他强调，如果自己一天之内没有出现，南秋秋必须立刻离开，放弃救援计划，以保全地龙门的最后血脉。南秋秋虽然有些不舍，但还是坚定地答应了霍雨浩的要求。在出发前，南秋秋突然紧紧抱住霍雨浩：“我们一定会成功的，对不对？”感受着他娇躯的颤抖，霍雨浩终究没忍心将他推开，轻轻地拍了拍他的背：“是的，我们一定会成功的，一切都会过去，一切都会好起来的。谢谢你，如果这次能把妈妈救出来，把我们地龙门的弟子们都救出来，以后唐门但有所求，我们的龙门赴汤蹈火，在所不辞。”霍雨浩微微一笑，道：“傻丫头，你现在可是唐门的人，怎么能代表着龙门说话呢？”两人迅速离开酒店，朝着不同的方向前进。霍雨浩的目的地很近，他很快进入了一条狭窄的小胡同，确保自己不会被高空探测魂导器发现。
与此同时，何菜头在北城的酒店房间中等待时机，而徐三石、叶古一、金子嫣和季绝尘则在南城门外50里外等待信号。天色越来越暗，高空探测魂导器的效果逐渐变差。霍雨浩通过精神指引告诉何菜头可以开始行动了。何菜头迅速启动了房间内的魂导器，包括1门8级弹型魂导器和10门诸葛神弩炮。他发射了大量定装魂导炮弹，引发了城内的警报。日升城的防御系统迅速启动，试图拦截升空的炮弹。与此同时，何菜头启动了弹型魂导器，发射出一团金红色的光芒，朝着北方的魂导师团阵地飞去。魂导师团迅速启动防御，试图拦截这强大的攻击。何菜头在发射后迅速收拾装备，准备撤离。他成功的将弹型魂导器中的所有密封奶瓶中的魂力抽取一空，这将对魂导师团的防御造成巨大压力。与此同时，魂导师团北方阵地的副团长愤怒地询问发生了什么事情，而天空中已经响起了剧烈的爆炸声，标志着霍雨浩和何菜头的计划已经正式启动。